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健康科普视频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一个很多人都知道，却并没有真正重视的问题，那就是肺部健康。肺位于胸腔，是人体最脆弱也最重要的器官之一。中医讲，肺为华盖，意思是它像一把保护伞，覆盖在五脏六腑之上，起到屏障和保护作用。但同时，它又是最容易被外邪侵扰的器官，因为肺与口鼻直接相通，是呼吸之门。我们每一次呼吸，外界的气体、细菌、病毒、粉尘都可能随着空气进入肺部，直接影响我们的身体健康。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历？早上醒来，喉咙发干，有时候还带着异味；晚上睡觉，3点钟醒一次，5点钟再醒一次。白天觉得胸口发闷，喘不上气，走几步路就气短，有时候还会咳嗽不止。很多人以为这只是空气不好，年纪大了免疫力下降，但在中医看来，这些问题的背后往往藏着一个根源：肺气不足或者肺阴受损。今天我们就来全面讲清楚肺不好的常见表现有哪些习惯在悄悄伤肺，如何通过简单的方法有效养护肺部。第一部分，肺不好，睡觉会有3大异常表现。如果你的肺功能出现问题，最明显的信号之一其实是晚上睡觉。第一，睡前咳嗽加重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白天都还好好的，一到晚上准备睡觉，咳嗽就开始了，甚至越嗨越厉害。有些人可能刚躺下没几分钟，就开始一阵一阵咳嗽，半夜甚至会被咳醒，这是为什么？中医讲，肺主气，司呼吸。晚上阳气内敛，肺的宣发功能减弱，若肺中有热、痰湿或寒邪困肺，就容易在夜间表现为咳嗽，特别是体内湿热重、肺气虚的人，夜里尤其明显。第二，凌晨3点到5点容易醒。凌晨3点到5点是中医讲的肺经当令时间段，正常人此时应该处于深度睡眠状态。如果你总是在这段时间醒来，甚至感觉胸闷、口干、盗汗，说明你的肺气在走下坡路。第三，睡梦中常感胸闷，甚至窒息惊醒，这已经是肺气严重不足或肺阴亏虚的典型表现。有些人会在半夜突然憋醒，感觉喘不上气，甚至心跳加速、出冷汗。你别以为是梦太真实，其实是你的肺在求救。第二部分，肺不好，最忌这2种气。气既是中医的根本元素，也是肺的主旨所在。而现实生活中有2种气最容易伤肺。第一种，烟草之气。我们常说吸烟伤肺，这话一点不假。不论你是主动吸烟者，还是身处二手烟环境的人，肺都会受到直接伤害。香烟燃烧时会释放出大量有害物质，如尼古丁、一氧化碳、焦油，这些物质通过呼吸道直达肺泡，长期积累不但会导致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，更可能引发肺癌。第二种，厨房油烟之气。很多家庭主妇不抽烟，但患肺癌的比例却不低，原因就在厨房油烟中。炒菜时高温油炸，容易释放出一种强致癌物质苯并芘，长期吸入这种油烟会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引发慢性炎症，甚至细胞变异。做饭时一定记得开油烟机，避免高温猛火，尽量炖煮为主。第三部分，想养肺，坚持做好这5件事。第一件事，多喝水，多饮茶，润肺排毒。肺主肃降，洗润恶燥，多喝水可以滋养肺部黏膜，缓解咽干、咳嗽、口臭等症状。特别是抽烟人群，每天饮水量应远高于常人。推荐一款护肺茶饮，蒲公英加桔梗加苦苣根加地结，这4味中草药搭配得当，既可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，又能缓解喉咙肿痛、排出肺中宿痰。做法简单，将等量的蒲公英、桔梗、苦苣根、地结用茶包泡水，每天1至2包，代替日常饮水，长期饮用对肺非常有益。第二件事，适当补营养，修复肺损伤。
肺组织柔嫩，一旦受损，自愈能力有限，需要良好的营养支持。特别推荐3类营养素、高质量蛋白质，如豆类、鱼肉、鸡蛋；维生素 C 可缓解肺部氧化压力，如猕猴桃、西红柿；真菌多糖类食物，如银耳、香菇，可提升免疫力。第3件事，适量运动，扩展肺功能。很多人久坐少动，导致肺功能越来越差。其实每天做15至30分钟的呼吸操、扩胸运动、快走慢跑、打太极都是非常好的选择。建议每天清晨开窗深呼吸，伸展上肢，尽量打开胸腔，让肺泡有足够的弹性空间。第4件事，练腹式呼吸，排浊养气。我们平时的呼吸都太浅了，不能真正锻炼肺部。该用腹式呼吸法，吸气时小腹鼓起，呼气时小腹收缩，不但能增强肺活量，还能促进气血流通，缓解焦虑。每天早晚练习5至10分钟，效果明显。第5件事，按摩肺经要穴中府穴。中府穴是肺经首穴，位于肩膀内侧靠近胸部的位置。每天早晚各按摩3分钟，顺时针30圈，逆时针30圈，能调肺气，通经络，缓解胸闷咳嗽。结语：肺病不是一天养成的，健康的肺也不是一天养成的。我们每天呼吸2万多次，肺承担着沉重的工作。如果你总是咳嗽、气短、夜醒、胸闷，请从今天开始认真照顾你的肺，少吸1口烟，多喝1杯润肺茶，少炒1个油锅，多做1道清蒸菜，少熬1个夜晚，多呼1次深气。健康从肺开始，愿你我都拥有一个深呼吸不痛、咳嗽不频、夜里睡得香、白天活力足的好肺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